咦，哦，就这样，这么大的藕塘啊！哎呦，对面有人呢，对面有3辆车啊。藕鱼虾供养，不得下矿，取一切产物。人家都上鱼了，看着这个杆子的弧度应该还不小呢，赶紧打窝，用这个老坛维他米啊，打怎么18到20个窝。完了，朋友们，这窝打的我都记不住了呀，感觉哪边都一模一样啊，没有啥区别啊。只能看等会有哪边有炮了。哎，接口都没看到飘下，哇，这个大！稳一点，稳一点。这个口啊，看不出来呀。完了，挂着了，挂着了。悠着一点，悠着一点，必须得稳啊！今天口不好，好不容易碰一条大的，朋友们一定要稳住，直接飞啊！现在可以直接飞了。看看啊，飞了。看一下，1斤呐，都有1斤呐，只要钓上来。但是口今天不太好。哎，来了，顶！哇，太大，这是鲤鱼！哇塞，这太大了，朋友们！哎呦，这直接飞吧，朋友们，太大了！野钓要是能钓这么大鲫鱼就厉害了，朋友们，真的。不等了，直接飞！这要是在小夹沟里面钓这么大鲫鱼，我得开心的不得了。在这边钓吧，也很激动，但是不是那么激动。来了，顶！这么小吗？朋友们，我都不知道我的窝子在哪边了，根本记不住啊，都一模一样的，眼睛都看花了。你看小的感觉都是土鸡啊。来，有口！今天这，哎呦，这是鲫鱼吗？完了，藕塘就这样啊，烦了，挂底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线索应该是废了啊，还有希望，我感觉，哎，鱼出来了，出来了，这小鲫鱼啊，这是土鲫鱼吧？小的是土鲫鱼，大的可能不是啊。哎呦，这个都没看见口啊！等一下，我好像勾了它这个下嘴鞭子呀，这个能飞吗？这个？等一下啊！等它不挣扎了，我再飞。这个不小，朋友们，飞吧，不然也是跑。这鱼大的有点离谱啊，1斤好几两了。这样都能上鱼，朋友们，这种看起来还比较能接受，那个太大了。钓了差不多12斤鱼，还得要长竿了。对面短竿有的就钓了1、2条。但这个地方就偶尔玩一次，它毕竟不是野河啊。下期视频再见。